好大的风哦！好大的风啊！1秒钟有8米左右。曾经打工的地方啊。这个是我们的吉布居民区，然后小孩踢球，你看啊，这个是学校的宿舍，是我们在留学的时候住的宿舍啊。这一幢，然后这一幢，第2幢是我住过的，这里面也住了，这里都住过这2幢。楼还是基本上老样子，这也是一幢，海景啊，好漂亮，这里真的好漂亮。这个楼我都住过的呀，这里住了1年，这里也住了1年。楼基本上没变，只是里面应该都是保养的不错的，维修。看到吧，这里旁边全是这个别墅区了。对，风好大。背山，这个山上我们去学生的时候也爬山的，爬上去很高的。这下面是一个超市，这个粉红色房子是好像政府的提供的房子，就是说你如果收入低或者说是身体有残疾这些人可以住里面的，非常非常便宜的，这种独立屋的话，基本上都是在450万到500万左右的价格。这个地方如果等到4、5月份一片变绿了，非常漂亮。这个山上建了一条徒步的路，大概有10几公里吧。这个黄颜色的区域是一个幼儿园，前面也是一个，这是一个学校，这个方向黄颜色的。这是牟德的西部，我认为是最好的地方。它几乎没有工业的，没有一点点工业的啊，全是居民区。一两个超市吧。这个是一个教堂，也是教堂吧，离造了没多久，可是这个是居民区，对吧？然后这前面的几幢楼啊，也是新造了没几年的大学生宿舍楼，因为这个大学学生增长的比较快，特别在10年之前左右增长的非常快，所以就开始造了几幢新楼吧。
那这栋楼也是造了没多久。前面是学校大学的方向，网球场，你看前面的就是球场啊，这里好多学生啊。这是一个教堂，也造了没多久，但它这个外观的话看不出这是个教堂，它像是个教堂，叫拼色系的根。这里的都是公寓啊，公寓。这是一个幼儿园的正门，就黄颜色的。前面超市。这个亚超呢，我们这个那个穆斯林的亚超，没有华人的超市，只能在这里买点那个糯米粉。小月国内寄过呢，小月在国内寄过来这个豆沙粽。天气好好啊，已经要3-4个礼拜这样好天气了。妈妈在里面买东西，带尼克出来走一圈。